来，又来了，沾上点红油。它的卵，哎呀，有花有沫。地方有个大牙齿，来又出锅了，看看我们家这个肉质 QQ 弹弹，每一只都是这样可以拉丝的，看呀，看得见，摸得着的 ，QQ 弹弹的，好好吃。都是可以拉丝大鱿鱼。这可以拉丝大鱿鱼怎么卖的？这个拉丝大鱿鱼啊，你想吃啊？看一下，全部都是这样可以拉丝的。我今天给你介绍一下啊。咱家鱿鱼一波是2只装的，每波的重量呢在500克左右啊。今天给你们来上2只，来4只，来6只，8只，来到手给你们点2个，来上1个，哇塞，哇，看一下，每一个都重要，看一下，颗颗粒粒都是它的卵哈，就是俗称的大米。全部都是墨汁，吃前必须使劲的拍一下，全部都是颗颗粒粒的，你看，太好吃了，就是有点噎人。有黄有沫，吃前必须使劲的拍一下，全部都是颗颗粒粒的，你看，太好吃了，就是有点噎人。有黄有沫，一排排的猫眼螺，这个猫眼螺都是母的，看一下，全部都是黄。咱来一个，哎我天，蘸上小蘸料，看一下这个黄，QQ 弹弹。再来一个，看看，
带黄带沫。